贾静雯2015年带着大女儿吴桐妹嫁给修杰楷，而吴桐妹与修杰楷的感情也非常要好。近日吴桐妹在社群平台晒出一系列美照，只见她穿着灰色紧身短版上衣，露出一大截小蛮腰，再穿上辣妹必备的牛仔短裤，配上帅气短靴，一双纤细美腿超级吸睛。她对着镜子摆出性感 pose， 让人纷纷惊叹17岁的吴桐妹真的已经不一样了。其中她 po 出了一张自拍照，把舌头伸出来，让修杰楷忍不住留言吐槽：“舌头还好吗？”超真实的家人互动引发全网爆笑，而这张照片引来粉丝纷纷大赞，跟妈妈贾静雯越来越像了。